哎呀，下大雨了。老婆，怎么啦？走啊，我今天带你去搞个好吃的。这下雨了，你去哪里搞？这一点雨对一个吃货来说算什么？那我倒要看看什么东西这么吸引人的。走来走来，你跟我去就知道了。你搞得这么神秘，我倒要看看是什么好东西的。我先卖个关子，肯定是你喜欢吃的，而且你今年还没有吃过的。那行，不好吃我揍你哦。要得，有把握的。来，到了得。这不是我伯伯家的吗？知道搞什么了吧？你又来摘他们家春了喽？哦，不在家呀。那怎么搞哦？没事，摘完我再告诉他就行了。来，你帮我拿一下。你干嘛去？我去看一下他把我们家养的猪，我去看看它长一点没有的。哎呦，哎呦，哎，没咋长啊。这个是熟食的猪，本来就长得慢。也是。no，这4头都是我们家的，委托他帮我们养的。这还好多白萝卜哎。给猪吃的，你吃不吃？这里有点滑啊。你个人才耶，都还没长出来。早是早了一点啊，但是这个头摘的它越嫩越好吃。这个全部摘完，看能不能勉强吃一餐。这个时候不来摘，这个头摘它就不姓袁了，有没有道理？来，老婆，这个你帮我摘一下。来，我去下面。老袁，这还有个木耳，真的，给它摘了。这个也可以吃。这个香椿不够，野菜来凑啊！这还有个好东西，上面的我摘的干干净净了。那就回家呀。来，我这里还有。这个叫什么吧？我肯定认识啊，你们认识不？等下伯伯还以为家里来贼了。那你得打个电话跟他说一下嘞。你放心了，昨天就收过来。今天我们来搞个香椿排骨火锅吃。香椿可以烫火锅啊？可以的。老袁，这个排骨还没解冻，能不能砍得烂哦？你以为我原3刀是白叫的，牛骨头我3刀都给它搞定。我又看你吹牛皮了。我去准备点打火锅的配菜的。我先来给排骨改个刀。1、2、3，还是那句话，请叫我原3刀。我老婆她竟然敢质疑我。好，装盘。半个小时就可以吃饭了啊。好的。排骨冷水下锅，给它焯个水，水还打去浮沫，捞出备用。锅中多来点油，油热下入排骨，大火给它慢慢的炸，炸至这样子微微焦黄，给它捞出。生姜、大蒜子，火锅底料，给它煸出红油，来一点我老婆爱吃的酸辣椒。炸好的排骨搞里头。来一瓶啤酒，1瓢山泉水，盖上锅盖，大火烧开，小火慢炖30分钟。焖到20分钟的时候，我们来给它调个味，红辣椒，来点盐，生抽，酸酸辣辣的，好吃。老袁，配菜我都搞好了，马上开餐。出锅。哎呦，来点蒜苗。饿了吧？那肯定的。来了啊！哇塞，这个看起来就香啊！你吃啊，我来搞点香椿。你这样烫着吃过没有？第一次吃烫香椿。不错。就是可以。今天我就负责吃配菜，你负责吃肉。要得，吃肉不吃亏。鹿茸菇。这个汤汁好吃，豆皮。再帮我来个肥肠。这里。哇塞。这个肥肠汤汁很好吃。你吃肥肠，我吃豆皮啦。好。哇塞，今天吃的好丰盛呀！下雨天不搞吃的干什么？来吃啊！这个酸酸辣辣的火锅真的香。可以按你的口味调的。